发现了一个直入云霄的高楼，里面究竟有什么不可告人的秘密？前面还有一道可疑的紫色光柱。上期在最顶层发现了一个宝箱，不过并没有发现其他东西了。我不信，这么宏伟的一个大楼就一个宝箱，给傻子都不信。哎，原来地底并没有东西，这道紫色光柱到这里就结束了。但是兄弟们有没有发现它是有血条的？然而打它也不掉血，还得去楼层内部一探究竟，这里面绝对隐藏着巨大的秘密。等会儿啊，咱们先回趟家清理一下背包，带上转化桌，以备不时之需。走你！好，今天必须把这个地方搞清楚。我非常怀疑它是一个建筑。哎，我去，这里有一个大师球箱，但是里面没有大师球，有一个招式学习器。呀哈，嘿嘿啊，兄弟们，我就说这个地方绝对没有那么简单。原来在地下呢，上面只是个障眼法。这里有3个雕像，这不是我的炎帝吗？这个是雷公，中间的是水军，然后是我的炎帝。3大圣兽的雕像，兄弟们，我知道了，没准在这里可以直接得到3大圣兽。下面应该没藏什么东西吧？好，安全，什么都没有。这里有一个梯子，可以上到1楼。我去，不得了呀，兄弟们！我刚才看了一眼评论，原来这个地方不是什么3大圣兽，是神兽5道雄帝的进化之地，凶徒地进化为5道雄狮的地方。据说这个5道雄狮非常牛掰。好，成功来到黑森林。刚才看了一眼百度，上面说凶土地在黑森林有几率出现啊！天都亮了，我的土地呢？怎么还是没有出现？没有关系，可能是时机未到。好，天黑了，我的好徒儿还是没有出现。我感觉我被百度欺骗了。诶，交换者，这是干嘛的呀？我看看能交换什么东西。哦，这是交换宝可梦的。我帮他寻找到一条鱼，然后他给我一条蛇。看起来这个交易还挺不错，但是我不需要。我终于又知道了，原来召唤凶徒地是需要这个东西——夜马卷轴旁边的秘诀装甲卷轴，就是这个玩意儿。这次肯定没错了，因为我去看了下别人的视频。天上好像有个 BOSS， 出来吧，超梦！遇到 BOSS 千万不能错过，有可能会有召唤阿尔宙斯的材料。好，无极泰纳，给我上！果然不是一般的 BOSS，110级的七夕青鸟。嘿，不过在我无极泰纳面前，就是一只小鸟。来一招无极光束！我去，这个老鸟居然无视无极光束，然后他居然使用了一招龙族的技能，打了无极泰纳这么多血。完了，这次我感觉遇到对手了。可恶啊，喷射火焰对他居然也没什么效果。好，无极泰纳阵亡，超梦给我上，为你的好兄弟报仇。好，超梦阵亡。这个老鸟也太强了，这次感觉战利品拿不到了啊！相信古拉多大字研爆。不行，火属性招式对他来说效果不是太好，那就来招地震。等会儿他在天上飞，地震没问题吧？哎，可以打得到，嘿嘿。兄弟们，这个老鸟不会攻击招式用完了吧？现在一直用叫声，那你这不得跟这个世界说再见了吗？没想到呀，最后还得是靠我的古拉多，给了一个七夕青鸟的进化石，还不错，以后我也得抓个青鸟，这么强。